孩子睡觉打鼾，不是睡得香，小心是这种病。很多家长呢认为孩子打呼噜，看来睡得很可爱，或者是因为孩子白天玩累了，睡眠质量好，睡得香。其实不是，长期打呼噜不仅会对孩子的成长发育产生影响，甚至还可能影响颜值。家长一定要提高警惕。小儿打呼噜呢，有可能是腺样体肥大，需要提前预防，早发现早治疗。有的孩子呢，因为干预的晚，长期的这个张口呼吸，导致那个面骨发育的障碍，颌骨呢变长，颚骨呢耸高，牙列呢不齐，上切齿呢往外呢突出，嘴唇呢变厚，出现这个所谓的腺样体面容。如果形成这样的面容呢，再想改变回来很难的。所以说，孩子的健康成长，家长要重视起来。出现打呼噜、磨牙、张口呼吸、反复的鼻炎的情况，要尽早的诊断。